好呀，我是淼秋。连续开了几天的无显卡神船，今天换换口味，不开无显卡神船，来开有核显的神船。哎呀，各位小伙伴，稍安勿躁呀，先不着急退，这不是要为手上没有老显卡以及亮机卡的考虑吗？淼秋敢保证，今天这套核显神船是全网价格最香、最超值的一套配置，只要3099元，并且整机呢也是用全一线产品，各位小伙伴买到就是赚到呀！今天的主角就是它5700G，高规格的5700G配备了8核16线程，拥有4兆2级缓存和3级缓存16兆，基础频率为3.8G赫兹，最高加速为4.6G赫兹，内置核显为 Vega 8GPU， 核显频率为2000M赫兹，目前在网上散片售价1999元，可以说是高规格核显中最香的存在啦。从提供的架构图来看，锐龙5000G系列在内部的核心部分有了较大的改进，从原来的双 CC 插改为单 CC 插设计。单 CC 插的好处在于可以直接访问全部的16兆3级缓存，独享16兆3级缓存，减少了 CC 插之间通信造成的额外延迟，以此带来性能提升。高规格的5700G内置核显，其性能基本相当于 GT X 750 钛独显水平，在手上没有退下的老显卡的情况，基本可以满足各类网游。如果你还有一部分的生产力需求，那今天这套5700G 超强核显神船是十分值得选购的。散热是使用雅骏 B3， 5700G 和560G 的功耗都是控制在65瓦，得益于7纳米工艺制成，功耗控制的非常合理稳定。165瓦的散热设计，多达51层铝制散热鳍片，提供了5300平方厘米散热面积的雅骏 B3， 可以给你更好的温控体验。主板是用微星的 B4505海基炮，主板拥有2个 PCIe 乘1插槽，2个 PCIe 乘16插槽，4个 DDR4 内存插槽，最高支持总容量60GB，其中一个 M.2 3x4接口支持最大数据传输速度达32GB 每秒，让数据传输更高，让数据传输更快、更高效。硬盘是雷克萨 NM620 512G， 雷克萨 NM620 采用新一代 PCIe 3.0 3x4规格，支持 NVMe 1.4 技术标准，能够提供非常强劲的性能。根据官网的测试报告，这款 SSD 的读取速度高达3300兆每秒，写入速度高达3000兆每秒，这样的性能无论是传输文件还是游戏加载都能提供非一般的体验，并且雷克萨 NM620 搭载了智能温控侦测模式，能够灵活控制固态硬盘工作温度，并且有效保护主板与电池，即便长时间工作也能保持流畅如初。这样的贴心硬盘还有什么理由不许选择呢？内存是英伟达博胜3200双8G，从外观颜值以及超强的性能体验，都是各位小伙伴必须体验的一款内存条。而且英伟达的颗粒超频性能也是玩机爱好者有目共睹的。机箱是动力火车无双，电源是美商爱白 AR600，额定功率600瓦，铜牌认证5年质保。美商爱白电竞秉承多年设计与制造理念，不断创新工艺，致力于打造提供给全球电竞玩家更好的外设周边产品。随着电竞的日益成熟，选择稳定动力的电源就成了电竞爱好者的时尚，而美商爱白会是你最好的选择。好啦，今天的好机推荐先到这里啦，喜欢我们的朋友可以点赞、投币加转发支持一下我哦。关注船长总动员，买电脑不迷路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